这个嘉兴，这几天咳嗽，还没有发烧，不知道为啥。因为最近这段时间虽然是已经到了春天了，但是这个天忽冷忽热的。忽冷忽热，对。然后这两天又下雪了，除了太阳下了雪。小孩搁这房间里玩吧，没一出去，可能是鼻子里喝着凉气了。那今天准备去给他做个五花果。好，走，咱看雨去的嘉兴，啊，去给你打一针。别吓他！一说打针他都害怕。天天吓我，你就吓我嘛。他不知道也这小儿感冒颗粒都喂他了，但是没有一点效果。这个口罩里边戴了口罩，他这属于慢病。不用，咱嘉兴都2、3个月都没有发烧感冒的，还是因为这天气。大人还受不了的，一会儿冷一会儿热的。嘉兴流鼻子，喂呀，我都感觉我的责任可大呀。啊！他半夜他睡觉，我也经常帮他盖被子，那会儿睡觉不老实，到处跑。那你咋办法？这回给他看好了，咱都不能频繁的给他脱衣裳穿衣裳了。咱客厅的空调我以后都不能再开了，也得让他受冷，要不然他猛的出去受不了。搁屋里给他穿的薄一点嘛，然后出去了给他穿个外套嘛。嗯，就得这样。这马上天暖和了，应该拜师了。那会儿传染给我了，我鼻子也不透气。你那身体也不中。不是眼也上火了。不疼也不痒的。让他自己拿着。给你自己拿住，给你自己拿住。哎，你自己弄。哎，自己拿住。放到嘴上。放到鼻子上，放到嘴上。哎，对。听话，不听话还吃药啊！爸，俺长大了是吧，嘉兴？不听话还咋整？别瞎，你得多夸夸他，鼓励他。那嘉兴真棒，嘉兴真乖。来，妈妈抱着。哎，对去。俺呜呜都好了啊。那会儿虽然是话说的少吧，但是他啥都知道。对。咱说的啥他都能听懂。只是不会说。嗯。经常多跟他交流交流。我看他咳嗽巴巴的心疼。你看我天真。我这睡觉睡觉。啥都不想着换的。没事没事。没有心情去吃饭。我都不敢给他一个被窝睡觉，都在你搂着。我爸，我的体质也不好。这雾化比打针有用是吧？哎，他最起码，这都消炎的嘛。啊，咱没有打过针的，比吃药强，比吃药强。他体温也不高，就是咳嗽。雾化来得快，就是把的那个痰嘛，喉咙的痰弹不出来，给这雾化这儿。这段时间下的跟你，还有他的孩儿也是，发烧感冒发烧，这个好了那个接着。一会儿都好了啊。我撒嘞，坐好。朋友们要注意点啊，最近这段时间倒春寒，挺厉害的。